怎么夸得出口啊？不知从何下嘴。哇，你看着我干嘛？不美吗？我活了这么大的岁数，还真没见过一个人把旗袍穿得那么奇怪。老头眼光不行。我觉得很漂亮，如果你能穿着这身衣服去拍张照片，应该更漂亮。外公反正也是，外公也是那么瘦，年轻的时候，试试呗。穿越时空。